朋友们，新年好！今天是中国春节初三，大年初三，也是西方的情人节，所以在这里祝愿所有看我视频的朋友们，情人节快乐，有情人终成眷属。很多朋友来河口旅游，不知道这个老火车站在哪里，不知道去哪里看那个小火车，所以今天我就带大家来逛一下河口的这个几个旅游的景点。来河口怎么玩？首先第一站肯定是到这个国门去看一下。这个国门非常好找啊，就像现在这条是河口的主要街道滨河大道，沿着这条滨河大道一直往上走到尽头，就到了这个河口的国门，这就是口岸的国门。这个是每个游客来河口都会拍照留影的一个地方。但是这个国门即将被新的国门代替，可能下次你过来，这个国门已经是焕然一新了。除了这个国门，还有很多游客必定会在前面这个102界碑，在这个界碑处留影。留影以后会来这个河堤欣赏一下这个对面越南的这个风光。中国跟越南在这里就是隔着一条河，很多人逛完这个口岸以后，就下一步不知道往哪里走了。其实就在这个口岸附近有很多玩的。下面我们继续往前走。中国河口的国门造型特别别致，在这里照完相以后，顺着前面这条路往右转，右转过来，首先看到的是河口口岸联检中心。然后前面是河口的老海关，顺着这个浮雕墙，这里有一个国门美丽餐馆。今天这里没有开业啊。红河谷1897，这是一个特色餐厅。平时你过来的话，可以在这里品尝到这个越南美食。还有这个越南的歌舞表演。大家听到这个火车的鸣笛声没有？我们即将看到这个越南小火车通过前面的道口驶往越南啊！今天是大年初三，大年初三火车也没停啊，已经有很多朋友在这里道口围着照相，看这个小火车。很多已经生锈了，因为年代已经很久远了。黄色的涂装说明这是一个越南小火车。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1897中国河口的老海关旧址，这里还有一门古炮啊，游客也喜欢在这里拍照留影。这里现在改成了这个
同盟会河口起义纪念馆。我们看今天这个纪念馆开门没有？大家发现没有？这个河口的老建筑全部都是法式建筑，所以河口受法国的影响也还是比较大的。同盟会河口纪念馆，因为门口写着禁止拍照，里面我就不带大家逛了。以后大家来河口旅游可以自己过来游玩。这里验明身份，云南省文物保护单位河口海关旧址。在老海关的旁边，还有一栋法式建筑，这是河口的邮政大楼旧址。河口在以前是属于非常发达的一个地方啊，现在是人民路的邮政营业所所在地。河口文物保护单位邮政局，前面是刚才我们看小火车的这个道口，这是刚才看小火车的道口。前面那一座桥是中越南溪河铁路大桥。看小火车过桥，这里不是最佳位置，我们继续往前走。前面是河口的异域风情街，这是一个小吃一条街。我们到码头故事这里转进来。码头故事是在界河边上的一个酒吧，我们在这个酒吧的旁边，可以很直观的欣赏到这个越南小火车跨境回国。这就是具有100年历史的滇越铁路的中国的第一座跟越南的跨国大桥——中越南溪河大桥。进出中国都必须经过这座铁路大桥。对面就是越南，眼前这条河是南溪河。欣赏完小火车，还可以坐在这个河边，喝一点河口的特色饮料——鲜榨果汁，然后可以在这里欣赏一下对面越南的这些具有浓郁的法式风格的建筑。很多人喜欢来河口，不仅因为河口的美食、河口的异域风情，还有一个是河口的天气。大家看到没有？现在河口室外温度大概是在25度。我刚才一路过来看到，甚至有不少人穿着短袖的。所以北方的春节可能是寒风凛冽，河口的春节一直都是充满大地，阳光普照。天气真的是非常好，因此也有很多人在河口游玩以后，甚至在河口买房子来这里过冬，所以河口的冬天真的非常的友好。看完小火车过桥，现在我们就去看
具有100年历史的河口站火车站，河口的老火车站，它就在前面，非常近。河口站1903，这个火车站始建于1903。当然，现在这个火车站是重新装修了，改造成了一个餐厅。河口站，在这里你可以欣赏到越南小火车从那个隧道钻出来的那个独特的一个景象。越南小火车进入中国都必须通过那个隧道，然后进到这个站台。这是一个开放性的一个古老的一个站台，所以游客可以随意的进来玩，但是要注意，不能像前面那些人一样跑到铁轨上。眼前这里有一条警戒线，白色的警戒线，只要不超过那个白色警戒线，就是没有问题了。